哎，老妈，你不讲究啊！一上人园里来摘果子来，你怎么跟我小姑似的呢？果园嘛，那不来吃果干嘛？这哪是果园呢？这人家就种那么几棵树，你就在那果园？反正种不少呢。哎，别说真的哈，看呀呀！哎呦我的妈呀！你看小姑这有多兴奋，这一看上点啥哈，她就这样式，你知道吗？什么西红柿了、沙果了，就好这个。啊，大家好，我是鲁大啊。然后给你们看看，我有一次不是跟你们讲过吗？东北的就是关于黑龙江的水果。说实话，黑龙江的水果，你又在那摘，我的天！你手主导的摘呢？行不行啊？兴奋的。这个面瓜上来就翻个跟头。嗯，你看我一看你笑，我就知道肯定在后头没干好事儿，你知道不？我也摘一个。哎，我也跟大家，我有这是糖心儿的，是吗？这是123，这是糖心儿的，是吗？啊，这你都能分得清楚。你看没看着我们的沙果，这个算大的，你知道吗？这个算大的，还有比这个小的，它只能长那么大。是不是晒点干了，然后平时吃了啥的也就这样式儿。它只有这么大，它不会说像别的那个水果一长那么大苹果或者长啥没有，日照达不到，所以说只能这样式儿，这算好了。哎，这个是沙果的，品种不一样吗？这是沙果糖心儿的。那我不知道。好像。那你背兜了吗？你看干啥呀？你看这个，你看这个。你怎么一整跟贼似的？看有没有野生的的啊？你扒拉一遍。不太好整，现在这个都不知道接不接今年。今年没怎么有，你看这一个都一个而已。一个都没个哈。今年野生榛子好像特少，一个都不给面子。你看这些榛子，它结的也是有年头的。哦。有的时候，条件好的话，就给你接点； 3年不好的话，就不接。3年小收，5年一大收呗。你又不管它，是不是？啥玩意儿你都不整。没有了，一点不给面子，再揪2根啊。没有了。你看，就这2个啊，你刻看看。好像有虫子。野生的真的就这样式儿，呀掉了，掉了就掉了皮，啥也没有。我采那2个还啥也没有。哎，儿子，你看野生榛就这样式的。你看野生榛子小的时候我们采回家是干啥呢？搁在大洗盆里，就在家捂完了，用棒子给它敲了，把那个这个榛子都敲出来以后，搁那个大洗盆里添上水泡。不是泡，漂，叫漂，它空壳的就飘上来了。空壳的就蹭底儿了。哎呦我天，好计谋！老妈，你看我又看着个啥？都像也是虫眼子。哎呀，都不用看，你看这小虫眼，飘青的哈。你这还用刻吗？费你妈牙呢！要不说野生的榛子，它就是坏的多呢。大家伙现在也不怎么太愿意吃这个野生的。除非你漂了干啥的，自己家整点，确实知根知底儿。你那样式的，有的时候买起来它有一点点小虫眼，有时候你看不着。的时候，或者是它从屁股后边拱进那样式的。就是有时候你连看不着虫眼，它里面都有虫子。哎呦我天，其实这玩意儿他们对，现在其实就是人家他们种植的榛子，这也挺好。为啥种植在山上，他们也就是人家为什么人株据和行距就是为了拉开说白了就是为了拉开距离，采光好，对，通风采光，而且你看人沟里有水吧，人家可以浇地浇。山上的不行哈。对呀，你这山上的没人管。对，你看这么多秧子，这长谁去？长榛子条子去。所以说现在大部分人呢都现在都喜欢吃这个种的哈，种的榛子，你知道吧？种的榛子人家管理的好。综上所述，反正就是山上的榛子，一个是量少，对吧？一个是量少，一个就是虫子眼多。错，那是野生的榛子对，野生的榛子。对，量少，而且质量也不好。其实有时候大家伙有一种误区，就是说野生的榛子人不打药啥的也不整，就是人种植的榛子就大。其实有的时候也不是这样，种植他们的株距和行距宽，透风好，采光也好。完了，人家就管理这个东西，再就没有别的。他只要刚开始虫子不克，一般就没啥事。这个东西怎么说？就是说你管理的好，它就不长虫。
山上的东西是没人管，所以说不见得这个东西好。长得密密麻麻的，它长啥去？对呀，是不是？猪又小，籽儿那个榛子又小，太阳也照不好，空气流动又不好，是不是？就像那小孩似的，你不给他干啥？长身体的时候，你啥都不给他吃，你看他长吗？所以说这玩意儿就是采2个吃着玩儿就得了。不过呢，山上的榛子有的时候儿子也是，要是真正收的起来，可以蒙一年，真正收起来的时候也是不错的，跟松塔似的呗。对，有道理，你此话有理。他这个跟那个啥论那个什么论年头，如果要今年要真的收榛子，这野生的真收的话，就跟那个跟蓝莓似的，真收的情况下，哎，结出来也是不错的，啊，明白？明白。我天，这都是你们打的塔呗？对。我今年我看一下啊，哇，今年这个塔还行，我感觉这块松塔可多了，我们那块就不行。看这松，这长全是松油子，大家没事别把这个塔往身上蹭，一蹭衣服上真洗不掉。那说你们平时打塔都是怎么打呀？就是对啊，这个直接架梯子啊。对，它底下一轱辘，它有时候没叉吧，往上走累。这招梯子它不轻松吗？它不是用那种像电工似的那种耙子那个吗？不行，咱这个还是走不多远，它有压子了，不像那个是那什么，不像那种高的树。对，因为我看咱这个树好像都是天然林，就是6、7米没叉子哈，用那个小渣子。哦，咱这是属于天然林，然后就是没叉子的情况下，这是人工林。哦，咱这是属于人工林。今年头一阵风都给刮了，那玩意儿刮的挺差的。他这个底下你们上底下去瞅瞅吧，那个这成一片片全干折了，全倒了。那这树将来会怎么处理啊？不知道。这是属于林业管吧？对。这是三角区吧？对。那边是幸福，这边是老的山，我那边斜加点是杨木沟。咱这属于是人工林。人工林，大家看一下，这就是他们打塔的一个工具。哦，这个工具就是往下够的，这样式的。俺们这个这样往下够的哈。就是麦粉。哎，不错。在我印象当中都是用像那种电工抠的那个往上爬，然后不是那个，不是那个哈。咱们这树没有那么大，咱树我今天看我今天我还纳闷，我说这小树怎么还接塔呢？因为我们在那块溜达的时候，本来寻思采点蘑，结果蘑没整着，这塔整的不高。哪整的？高。哇，这个塔够大呀！这个塔够大。好，大家好，我是陆大啊。现在回不去那个东网红了，得过2天。然后现在没办法了，我就在这儿骗吃骗喝，看我们中午。这是这个林业局在哪儿？柴河林业局啊，柴河林业局啊。今天干到柴河林业局对，我们今天干的挺远，然后看看我们这菜，一个口条，一个猪心，然后加几碗面。我说面我啥时候都吃不够，哎，不过他家这个牛肉给的不少呢，好几大片嘞。说实话，我也吃不够啊。菜也是，菜拌的。来，你看看口条，中果汁还不错。这个小姑婆路，看我们3个都要了1碗汤面，我小姑整了1碗炒的，最喜欢炒的。不过他家这个凉菜的量给的还行啊，妈，是吧？肉挺多，是吧？扒肉去。那个就是那个我在那个兰州抻面里边吃炒的这种面也是这种细面。我跟你讲，兰州拉面它也有炒刀削的，也有宽面，它那个面是分好几宽度啊，知道吗？我还寻思都是这种面呢。而且我告诉你，我给你推荐一个兰州拉面，去吃啥啊？去吃它那个牛羊肉的那个泡馍，它那个馍有的店整的好的是真的好吃，薄薄一张饼，特别脆。那我还真不知道，也没吃过。没想到啊，老土。提到吃，我这个太厉害了。正宗的吃货呗。正宗的吃货，对。